1小时全屋换新风。很多人都在担心雾霾天气的时候，新风空调是否会把室外的污染物带到室内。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真相马上揭开。经过布置，此时小房间充斥着雾霾、PM2.5 等污染物，新风功能已经开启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污染物并没有通过新风功能进入到室内，这一切都要归功于 SpacePro 的多重净化系统。新风进入室内会经过 HEPA 滤网多重净化，可以有效去除粉尘、花粉、柳絮、PM2.5 等污染物。云米 AI 全域新风空调 SpacePro，让你自由呼吸新鲜空气。